作为常驻柏林的中国艺术家，我感觉到香港与欧洲是非常相近的。香港人对艺术充满热情和兴趣，以宽阔的胸膛去接纳当代艺术。第一次在这么大的空间做个展，我感觉到自己的作品呈现出独特的个人魅力。我希望香港的观众能从我的作品中获得力量，去思考人生的意义，追问人生的价值。